今天我们要做什么呢？怎么看起来又是比斯吉？没错，但是我们今天要做的是咸口的比斯吉，也叫美式比斯吉，还要淋上香浓的肉酱汤。一款非常适合冬天来吃的美餐，介绍给大家。我们先来做我们的咸口比斯吉，2杯中筋面粉，1大勺 baking powder， 1小勺食用盐。今天我们的秋天小朋友一定说要来帮我的忙，那我就勉为其难让他帮一下吧。好的，然后现在我们搅拌一下，然后呢，拿一根冻得比较硬的黄油，也就是半杯，把它先在这个粉里面滚一下啊，防止沾手。然后呢，拿出一个 cheese grater， 把它搓成小条。这一个方法呢，在我们上一次做茶饼的时候就已经介绍过了。然后我们把这个搓成小条的黄油跟面粉去混合一下。现在我们来加入3/4杯的牛奶。这个牛奶的量呢，我会建议你放另外1/4杯在旁边待用，看你最后揉的这个效果。好的，然后我们把这个面粉和牛奶充分的去搅拌一下，搅拌的差不多了以后呢，我们在我们的操作面台上放足够的干粉，然后我们把这个乱七八糟的面团放到操作面台上，把它压成一个1.5厘米左右厚的面饼。然后呢，我们在这个面饼的表面涂上一层融化的黄油，然后把它翻折一下。这个步骤的意义就在于，一会儿我们压出来的比斯吉，它中间会自然形成一个分层的效果。好的，我们要来压这个比斯吉了。如果你家里有 cookie cutter 的话是最好的，没有的话呢，就可以像我一样用一个普通的玻璃杯来蘸一下面粉，然后呢就可以这样一个一个的压我们的比斯吉了。今天我揉的这个面团呢，你可以看得出来它是属于比较干的。这个面团的干湿的讲究呢是这样子的，如果你揉的比较湿呢，它就吃起来会比较蓬松柔软，然后烘烤过以后它会发的比较高。但是呢，对于制作的新手而言，它在压的过程中非常的容易粘住杯子或者是粘住案板，所以呢，如果你是第一次做的话呢，我会建议你把这个面团稍微的处理的干一点，这样你压的时候呢难度会小一点。当你压完所有的面饼以后，剩下来这个余料怎么办呢？把它们用这样翻折的方法折到一起，注意一定要把它叠起来，而不是随便的揉成一个团。这样子呢，你之后压出来的面饼就会形成非常漂亮的分层的效果。好的，然后我们就可以继续的压更多的比斯吉。然后继续的翻折，重复之前的步骤。直到你最后的余料呢，剩下的就只能做一个比斯吉的时候呢，这个时候我们就用手把它揉成一个圆的形状。如果你跟我一样有一点点强迫症，一定要用压出来的比斯吉的话呢，你可以把它这样子稍微压一下，然后把剩下的余料这样子藏到它的底下。用2杯中筋面粉和普通大小的玻璃杯呢，可以压9个比斯吉。然后我们在比斯吉的表面刷上融化的黄油。
这里有一个小朋友在旁边玩得非常的开心。每次我在那里揉面的时候呢，我们的秋天小朋友就非常的想要参与这个事情。其实我很理解他，因为我也很喜欢玩面粉。好的，烤箱450度，烤10到12分钟。这个咸口的比斯吉，它跟葡萄干茶饼的区别就在于，它是用一个比较高的温度，在一个比较短的时间去把它烤出来。这样呢，它的表层就会非常的酥脆，它的内层就会非常的柔软。你看，我的肉酱汤都还没有做出来，茶饼就要被吃完了。好吧，那咱们赶快来做一下肉酱汤吧。做我们的 gravy 肉酱汤之前呢，我们先用3杯牛奶以及1/3杯的面粉搅和在一起，搅拌均匀。其实这个 gravy 的做法跟任何白酱或者是 Alfredo 酱的做法是异曲同工的，就是要用大量的黄油把面粉融化在里面，然后再加入牛奶或者是 heavy cream， 让它造成一个粘稠的这么一个质地。但是呢，有一次我无意间发现可以把面粉跟牛奶先混合在一起，这样就可以少用很多的油然后我感觉这样就会比较健康。现在取一口平底锅，然后在锅底放一点点黄油，1小勺左右。今天我用的是这样子的猪肉，其实你买普通的猪肉就可以了，1磅的量。然后呢，我们加入蒜末、洋葱末，把它翻炒一下，炒到洋葱和蒜都有一点点焦黄的时候呢，把我们的这个猪肉末放进去，把它翻炒一下，加入1/2小勺的盐，我们继续的翻炒这个猪肉，把它都炒熟了以后呢，加入我们刚才的这个1/3杯的面粉以及3杯牛奶的混合物，然后呢，一边加热一边不停的去搅拌，防止粘锅。到这样的程度呢，我们就可以加入非常多的现磨黑胡椒，再继续的翻炒一下，基本上就可以了。你看它这个酱非常的浓稠香滑，而且我们用的黄油的量非常的少，所以罪恶感会稍微小一点。好的，期待已久的时刻到了，让我们赶快打开一个比斯吉，淋上我们的酱汁，再撒上一些现磨黑胡椒，来一口，那个满足的感觉真的是很难用语言来形容啊。这个时候你可能会提出一个深入灵魂的问题，我们这餐饭的蔬菜在哪里呢？我们的健康平衡的饮食还是很重要的啊。反手就教你怎么样做一个又好吃又简单的蔬菜沙拉，放入紫色和绿色2种生菜，放入众所周知我非常喜欢的芝麻菜，一些蓝莓，擦成丝的 cheddar cheese， 半个柠檬的柠檬汁挤进去，一点点盐，一点点胡椒，再来一些橄榄油，我们把它翻拌一下，非常好吃又低卡又健康的一款沙拉就做好了。好的，今天的肉酱比斯吉和一款简单的沙拉，希望你喜欢哦。